大家好，我是超神龙哥哥。为了探秘新监管者邦邦的身世真相，粉丝给龙哥哥找来了风眼的任务推演资料。我们知道风眼是邦邦的制造者，通过风眼的任务推演，我们就知道邦邦到底发生过什么事情，为啥他拥有了独立的思维。通过风眼任务推演的第一条到第四条，我们知道风眼接受了建造庄园的任务，但他不喜欢太多的佣人，尤其是还有个奇怪的小男孩老是在关注着风眼的工作室。于是风眼开始设计一些奇怪人物结构的图纸，他觉得机器人比人类更可靠，所以庄园地下室发现的人体改造图纸看来果然是风眼的设计。从推演的第五条，我们知道风眼在庄园修密道。从推演第六条和第七条可以看出，风眼成功的制造出了26号，就是新监管者邦邦。同时，风眼发现关注他的小男孩是庄园主人的孩子，但男孩子的注意力完全转移到了德罗斯小姐身上，这给风眼留出了修整密道的时间。但这个德罗斯小姐是谁的？推演中并没有详细的介绍。但是在推演第八条中，我们知道风眼发明的邦邦已经失控了，邦邦被输入了从未有过的语音，风眼怀疑是德罗斯小姐。从推演九和十中，我们知道庄园发生了暴动，暴民带走了所有人，包括孩子们。风眼最后让机器人邦邦守卫在庄园中，但风眼知道离开的人迟早还会回来的。他又绘制了奇怪人形结构的图纸，并且还新增了大量看起来像是武器的零件。从风眼的推演结果，我们得到了两个信息。第一个信息是新监管者邦邦拥有独立意识，他拥有被风眼更换中枢系统也无法修改的名字，这可能和庄园的神秘女孩德罗斯有关。德罗斯可能是个小美女，拥有独特的魅力，不仅吸引了庄园主儿子的目光，还影响到了机械人。第二个从推演中看出的信息是庄园的人体改造图纸果然是风眼发明的，风眼可能是庄园最早的监管者，他为庄园主的复仇行动提供了最早的准备，包括了人体改造实验图纸，包括了设计监管者的武器。但德罗斯到底是谁呢？这点官方未透露任何线索，大家有什么看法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哦。感谢本期提供线索的粉丝贪婪者人类，关注超神龙哥哥，每天都有精彩的游戏节目更新哦。